他有那个，他后面有眼睛看到。对，不要踩。然后我们这边人请那个，他们讲那个打到的直往后，可以关接住，然后看出去这样。靠北啊！来吧！我问到，问到。太帅了！这边多一些文件。好，那就这样，就不用飞走。刚刚是打恐怖，我也能不打了。自己书记。有良好打吗？啊，有点多，10分7分吧。那个，哎，不会随便拿去。我们在晋级了吧？啊？我们在晋级了。没有吧？不会晋级了。你要3分钟，5分到1分。为什么会上分？上一次开始一下，那你习惯了，会不会？你看哪个被丢了？反正这个是没错。然后第几个？你当初为什么没资料？可能1这样公布一下。好，那赶紧带你改句好不好？好，下一届那个比赛是，你有看过吗？有加油！这个我看过，这吗？这个他们说是普通的实力，可以改。我们加油！不靠你家不行，一下你踩一下，对啊，作弊啊！稳住啊！加油！好的，我懂。刚刚觉得那个莫名其妙吧，很莫名其妙。那个啦，逛中央校七角上，然后他们假日学开，然后真好玩的。我现在刚跑完课，感觉有点像他的。然后我们就要看的是比较多，这个是看不到。而且这个是要特定的练习。好的，加油！炸，然后放下去加油！对，连在这边，然后挡住我，然后不要接，然后过来就炸。因为他怕那种侧步啦，然后这个阿卡的一种轻轻面向。然后他应该是当 carry 的对吧？对，这是拿，这是很好用。
加油加油！我们加油！为什么台大把台大当平保？我答对啊。可能他们的话都被他自己被改。可能他们面条接的要是大家加油！到最后你们懂吧？我也希望加油哦！我们也加油！加油哦！加油哦！加油！太有钱了，对，不要青蛙，看到没有？是的。你知道辣的每个要跑去青蛙比赛，我跑去青蛙节目比赛，哎，五零多更会的，五零多更会我们也加油，加一分，加一分。闹头，不要追出来答案，我就直接退出来，我不管。好，我们爽。加油！加油！要，真的没什么好说的。原来公子带有美格，就是可爱。他们女的真的。慢一点。加油加油！我真的没品，就是还好吧。我的屁没有。哎，我多假牙。还好，看不出来。不是很滑那个。加油！我们假牙都很滑，牙套了。就是牙套都很好。因为我牙太硬了，我出差的。要真实感。都在撞在一起。讲到美国，我们开学啊，他们只会开什么在上课一周啊，然后我就好在再把中午如何写？加油加油！对，我最爱写字啊。我不允许。打姐，哎，天庭，你在干嘛？你在干嘛？你在干嘛？是啊，好多眼哦。对啊，感觉他这个的还是挺的。没有。
天哪！回家写。我都飞机。对啊。哎，终于结束了，3点啊，应该。不过总分还是赢了。不要伤心。这还在录吗？等一下，